20时18分，神舟15号载人飞行任务航天员乘组出征仪式在酒泉卫星发射中心问天阁圆梦园广场举行。20时19分，费俊龙、邓清明、张璐3名航天员领命出征。10、9、8、7、6、5、4、3、2、1，点火！起飞，2、30，6、8分17秒，4、500毫秒，23时08分，火箭点火起飞。4、500毫秒。酒泉光学跟踪正常。双城光学雷达跟踪正常。东风飞行正常。逃逸塔分离，助推器分离，酒泉1、2级分离，酒泉抛整流罩，酒泉传电分离。约10分钟后，神舟15号载人飞船与火箭成功分离，进入预定轨道，航天员乘组状态良好。我宣布，神舟15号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这一次发射呢，我们遇到了这个历史上的同时间的一个低温，大家呀克服困难，采取了各种措施。应该说入轨精度也是非常高，应该说都是在米级。今天大家都看到，发射非常圆满啊，取得了圆满成功。随着神舟15号飞船准确入轨，酒泉发射场承担的空间站建造阶段4次载人飞船发射任务圆满收官。后续，发射场将迅速转入应急待命值班状态，为空间站运营阶段载人飞船发射做好各项准备工作。飞船入轨后，按照预定程序与空间站组合体进行自主快速交会对接。神舟15号航天员乘组将与神舟14号航天员乘组进行在轨轮换。神舟15号要和神舟14号共同停靠空间站，完成咱们航天员的2个乘组首次在轨交班，这也是以后常态化的一个开端。应该说，现在任务的接力棒已经交到了我们神舟飞船系统的手里头，我们也会继续向着成功努力奔跑。神舟15号航天员乘组在空间站工作生活期间，航天员乘组将进行多次出舱活动，完成舱内外设备安装、调试、维护维修、组合体管理、空间科学与技术实试验等各项任务。神舟15号载人飞行任务对于完成空间站建造、开启空间站应用与发展新阶段，具有承上启下的重要意义。神舟15号航天员乘组将在太空见证中国人自己的空间站正式建成的圆梦时刻。中国空间站将为加快建设航天强国和人类探索宇宙不断做出新的